英偉達終於把那扇門推開了。這一次，他們亮出的不是一張普通顯示卡，也不是一台更快的電腦，而是一顆可能改變個人電腦未來走向的超級晶片 RTX Spark。過去幾年，很多人一聽到 AI 電腦，第一反應可能是，不就是鍵盤上多了一顆不小心會按到的 AI 按鈕嗎？看起來新潮，實際上好像沒什麼用。但這一次，事情可能真的不一樣了，因為英偉達想做的，不是讓電腦多一個聊天視窗，而是讓 AI 真正住進你的筆記型電腦裡，變成一個可以幫你寫、幫你找、幫你剪、幫你畫，甚至幫你操作軟體的本地智慧助手。換句話說，AI 不再只是雲端那頭的一個服務，它可能要變成你電腦裡的一個同事，而這正是主流個人電腦多年來最重要的一次轉向。先看硬體，英偉達其實早就鋪好了路。1年多前，他們推出過一台小型桌上型 AI 電腦，叫做 DGX Spark。那台機器已經在去年10月開始交付，但現在不同的是，英偉達要把類似的能力塞進更貼近一般人的產品裡，迷你電腦、筆記型電腦，甚至是未來的消費級 IPC。規格聽起來相當驚人，20個 ARM CPU 核心，最高128級位元組 LPDDR5X 記憶體，再加上一顆基於 Blackwell 架構的強大 GPU， 裡面有超過6000個 CUDA 核心。這不是普通筆電升級，這比較像是把一台小型 AI 工作站壓縮進一個你可以放進背包的機身裡。但這也帶來第一個疑問，為什麼現在才出現？如果先前傳聞屬實，這些東西本來早該在去年的台北國際電腦展亮相。英偉達的說法是，要把它做好，需要時間，硬體要做好，軟體要打通，合作夥伴也要全部到位。而現在，他們認為時機到了。這一次，他們拋出了幾個很大的承諾。第一， ARM 架構的 Windows 電腦也能有順暢的遊戲體驗，不管遊戲是原生 ARM 版本，還是透過微軟的 Prism 轉換層來執行，使用者理論上只要按下播放，就能開始遊戲。更重要的是，英偉達表示，他們正在和大型遊戲開發商合作，確保 DRM 保護反作弊系統不會成為玩家的噩夢。這件事非常關鍵，因為過去 ARM Windows 最大的問題，不是硬體不夠酷，而是軟體不夠穩、不夠相容、不夠讓人放心。第二個承諾是效能與續航。英偉達說，這些機器可以在僅14毫米厚的機身裡做到接近 RTX 5070等級的遊戲效能，而且不插電也能撐上一整天。這句話聽起來很美，美到讓人想立刻相信，但也美到讓人忍不住懷疑，真的有這麼好嗎？第三個承諾當然就是愛，而且是非常大量、非常深度的愛。英偉達正在和微軟合作，把 AI 更深地整合進 Windows 系統。未來，使用者可以自己選擇要用哪一個模型，也可以設定界限，哪些資料只能留在本機，哪些情況下可以送到雲端。這一點非常重要，因為很多人不是不想用 AI，而是不想把所有檔案、所有想法、所有商業秘密都交給雲端。如果一台筆記型電腦可以在本地處理大型模型，甚至同時運行多個較小模型，再搭配非常長的上下文記憶，那它就不只是聊天工具了。它可能可以幫你整理10年的文件，幫你搜尋硬碟裡早就忘記名字的檔案，幫你分析影片素材，幫你改圖、剪片、寫程式、做簡報。而且最吸引人的地方是，這些事情不一定要把你的資料送出去，這就是本地 AI 的真正魅力。接着，華碩也抓住了這個機會，展示即將推出的 ProRT14 和 ProRT16 筆記型電腦。這兩款機器都搭載 NVIDIA RTX Spark 顯示核心，主打創作者市場，全天候電池續航，1600尼特 HDR 螢幕，高階機身做工，還有專門為影音、繪圖、設計工作流準備的硬體配置。但在看機器之前，我們得先回答一個更根本的問題，這不是英偉達和微軟第一次說 ARM 架構的 Windows 代表未來，上一次他們也說過類似的話，結果並不理想。那麼這一次到底差在哪裡？答案很直接，時間變了，利益也變了，中間隔了13年，背後牽動的是數十億，甚至更多的市场利益。蘋果不是唯一一家看懂風向的公司，當年蘋果逐步擺脫英特爾，轉向 Apple Silicon， 背後有一個很清楚的判斷，如果一家公司的未來只能等另一家公司每年慢慢擠牙膏，那風險太高。而今天，整個產業都看到了同一件事， ARM 不再是小眾架構，你的手機是 ARM， 你的智慧手錶是 ARM， 甚至你現在觀看影片、瀏覽網頁背後的資料中心，
也越來越多使用 ARM。換句話說 ，ARM 已經在個人電腦之外的世界全面普及，開發者比以前更熟悉它，工具鏈比以前更成熟，軟體編譯到不同架構也比以前容易得多。就算軟體不是為 ARM 原生打造，現在的轉換層也比過去成熟許多。蘋果有 Rosetta 2，Valve 的 Steam 框架有 Fex， 微軟則有 Prism， 它們都不完美，但已經進步到一種程度。很多時候，你最常用的應用程式可能正在被翻譯執行，而你根本感覺不到，這就是轉折點。而另一個讓這次更有機會成功的原因，是英偉達本身。英偉達並不是每一次都一擊命中，但回顧他們在 GPU 運算上的歷史，從8800 GTX 開始，他們多次在關鍵時刻押中了方向。遊戲、通用 GPU 運算、深度學習、AI 加速、資料中心，他們不是單純做硬體，他們更擅長的是提前建好一整套生態系。這一次的 RTX Spark 也有類似味道。從硬體架構來看，它的核心是一個 CPU 和 GPU 緊密結合的組合晶片，這一點和 Apple Silicon 非常像。高效率 ARM CPU 有，強大 GPU 有，高速記憶體有， CPU 和 GPU 之間透過先進互聯技術高速協作也有。傳統電腦裡 CPU 和 GPU 像是住在兩棟樓裡，中間靠道路運貨，而 RTX Spark 這類整合式設計更像是把工廠、倉庫、辦公室全部蓋在同一個園區裡，資料不用來回搬太遠，速度更快，延遲更低，效率也更有想象空間。更現實的一點是，英偉達現在有足夠的資本和影響力去推動合作夥伴跟上它的願景。那麼，軟體端怎麼辦？在 Windows 這邊，微軟會提供新的系統基礎能力，包括身份識別、隔離、安全策略、端到端保護。英偉達則推出 OpenShell， 讓使用者能設定 AI 代理可以做什麼，不能做什麼。例如，某些工作只能在本地執行，某些查詢可以送到雲端，某些個人資訊在送出前必須先被遮蔽。這聽起來很技術，但概念其實很簡單。以前你使用 AI， 像是把問題丟給一個遠方的陌生人；未來你使用 AI， 更像是請一位受過規範的助理在你的電腦裡工作。他可以幫忙，但不能亂看；他可以處理任務，但必須遵守界限；它可以連接雲端，但不能擅自把秘密帶出去。第三方軟體也開始跟進 ，Hermes Agent 和 OpenClaw 都承諾會在新的 Windows 應用程式中採用這些安全與隱私層。英偉達的目標很明確，把原本只有開發者、技術玩家才會用的 AI 代理能力，包裝成普通人也能理解、也能控制的工具。你可以讓 AI 在 Windows 應用程式之間執行任務，處理跨軟體工作流程，生成圖片和影片，撰寫外掛和應用程式程式碼，甚至对本地檔案進行語義搜尋。對創作者來說，其中最值得注意的是 Adobe 的合作 ，Premiere 的影片處理管線將升級，能利用統一記憶體架構。Photoshop 的 GPU 加速比例，據說也會從大約 5% 大幅提升到接近 100%。這個數字具體代表什麼，還需要實測，但方向很清楚，未來的創作軟體不會只是支援 AI， 他們會變成 AI 可以直接參與操作的工作場域。你的 AI 代理可能不只是給你一段建議，它可能真的能打開 Photoshop 幫你修圖，打開 Premiere 幫你剪片，再把結果送進另一個軟體，做出完整成品。不過，這裡也有一個桌機使用者一定會問的問題：那我們這些已經買了高階桌上型顯示卡的人啊，如果我有一張比行動版 RTX 5070更強的獨立 GPU， 難道不能用這些功能嗎？答案是可以，但有限制。普通 GeForce 使用者在顯示卡記憶體允許的範圍內，也能使用許多新功能。而且由於桌機 GPU 運算能力更強，有些任務可能跑得更快。但問題在於記憶體容量，一張只有16GB位元組顯存的桌上型 RTX 5080，不會因為軟體更新就突然變成擁有100GB位元組以上記憶體的 AI 工作站。這不是魔法，本地大型 AI 模型最吃的不只是算力，還有記憶體。說到這裡，Linux 使用者也會問，那我們呢？目前英偉達還沒有給出明確承諾，但根據現場交流，驅動團隊現在的重心是先確保 Windows 版本順利推出。至於 Linux 桌面，英偉達顯然知道它正在升溫，也沒有把未來的可能性關死。另一項重要發布是下一代 DLSS 射線重建技術。無論你喜不喜歡，英偉達都已經把光線追蹤視為圖形技術的長期方向。這一次，
DLSS 4.5 採用了第二代 Transformer 模型，看起來在畫面保真度上又往前跨了一步。更有意思的是，它將能在 Blender 中提供即時預覽。對 3D 創作者來說，這可能是非常大的改變，因為以前你要等算圖，現在你可能可以邊調邊看。創作流程從等待結果變成即時對話。最後還有一個有點荒謬，但又很符合這個時代的消息 ：RTX Frame Gen 即將登陸 Comfy UI， 也就是說，你用 AI 生成的影片，中間還可以再用 AI 生成更多幀，AI 生成影片，AI 補幀，AI 強化畫面，一層接一層。你可以覺得它很可怕，也可以覺得它很迷人，但無論如何，它正在發生。接下來，看看真正的機器，眼前這台是華碩 Pro RP16。第一眼看過去，最讓人驚訝的不是它多炫，而是它真的很薄。當然，它不是世界上最薄的筆記型電腦，但問題是，這麼薄的機身裡，居然塞進了 RTX 5070等級的 GPU 能力，這就讓人不得不好奇，華碩到底怎麼做到的？打開內部，可以看到一顆非常纖薄的 99.9 瓦時電池，旁邊是細到誇張的熱管，以及疑似均熱板的散熱設計。再看核心晶片本身，尺寸小得讓人意外，供電模組、CPU、GPU 都被高度整合在同一個封裝附近，最高支援128級位元組 LPDDR5X 記憶體。這代表什麼？代表原本可能需要一台桌面工作站才能完成的 AI 和創作任務，正在被壓縮進一台可攜式筆電裡。在 I/O 配置上，它也沒有因為輕薄而大幅妥協。HDMI 3個每秒40級位元 USB-C， 3.5 公厘音源孔。SD 卡槽，還有 USB Type-A。對創作者來說，這些接口不是裝飾，它們代表你能不能直接接相機、接螢幕、接硬碟、接工作現場需要的設備。不過，16寸版本未必適合每個人。真正讓人心動的，可能是 Pro RP14， 更小、更便攜 ，I/O 依然完整，厚度差異幾乎感覺不出來。電池容量確實略小一些，但如果能在這樣的尺寸裡，保留如此強大的 AI 和圖形效能，這個取捨對很多人來說是可以接受的。現場還有其他展示機種，包括微軟 Surface Ultra， 它同樣輕薄，但效能表現看起來相當強。機身有點熱，這不意外，因為它已經持續跑遊戲一段時間。真正讓人驚訝的是噪音，在距離很近的地方，風扇聲也不算明顯。對一台高效能輕薄筆電來說，這很不容易。整體看下來，這可能是目前最接近 MacBook Pro 那種黃金標準體驗的 Windows PC 之一。但故事到這裡，不能只講漂亮的一面，真正讓人不安的問題才剛開始。第一個問題，價格，沒有人願意明講。而我們知道，英偉達的 DGX Spark 並不便宜。如果這些筆電還要加上高階 OLED 螢幕、大容量電池、觸覺觸控板、精密散熱與高階做工，價格大概很難親民。第二個問題， CPU 效能。英偉達和合作夥伴一直強調效率，卻很少主動談 CPU 的絕對效能，這有點耐人尋味。Core-RTX X925 本身是一顆很強的核心，採用台積電3奈米製程，在一些快速測試中甚至能與 AMD 旗艦 Zen 5競爭。但英偉達的沉默，多少讓人覺得他們也許還不想把焦點放在這裡。第三個問題，也是最關鍵的問題，功耗。DGX Spark 的設計功率大約是140瓦。如果把這個數字放到華碩 P16 這類筆電裡，按照 99.9 瓦時電池粗略估算，滿載狀態下可能撐不到40分鐘。當然，筆電版本一定會調低功耗。英偉達也表示，實際續航會讓人驚喜。但問題是，功耗能降多少？效能又會留下多少？行動版 RTX 5070的功耗，根據不同配置，大約可能落在50瓦到100瓦之間。英偉達說，使用者可以期待類似等級的效能。同時，他們也暗示，離開插座後的使用時間可能會比大家想象的更好。這裡面一定有某種效率提升。高度整合的硬體架構、統一記憶體、更短的資料路徑，確實都可能帶來好處。但它到底能不能同時做到高效能、長續航、低噪音、輕薄機身？這個答案要等真正的硬體與軟體交到使用者手上才會揭曉。目前我們只能繼續猜。最後回到華碩。Pro RP16 採用華碩 Lumina Pro OLED 顯示技術，峰值亮度可達1600尼特，具備 Pantone 認證，還有防眩光塗層，可以有效降低反射。這些規格不是單純堆料，對攝影師、剪輯師、設計師來說，
螢幕就是工作的一部分，顏色準不準，亮度夠不夠，戶外或強光下看不看得清楚，都會直接影響工作效率。更難得的是，華碩在機身設計上做了不少細節。大型觸覺觸控板通常會增加厚度，但華碩用了更薄的新方案。P16 配備接近航空限制上限的 99.9 瓦時大電池。散熱方面使用超薄液態金屬冷卻設計，表面處理也非常細緻，甚至能有效防指紋。這些細節加在一起，說明華碩不是只想做一台規格漂亮的機器，他們想做的是一台創作者真正願意帶出去、願意每天使用的愛筆電。所以 RTX Spark 到底是什麼？它不是單純的一顆晶片，它更像是一個訊號，一個告訴我們個人電腦正在改變的訊號。過去，電腦是工具，你下指令，它執行。後來，雲端 AI 出現，你把問題丟出去，等遠方的模型回答你。而現在，英偉達、微軟、華碩，還有整個 PC 產業，都在嘗試把這兩件事合在一起，讓 AI 回到你的桌面，回到你的檔案，回到你的創作流程，回到你的電腦本機。這是一場豪賭，如果成功， Windows 筆電可能會迎來一次真正的重生；如果失敗，它也可能只是又一波看起來很漂亮，用起來很尷尬的 AI 宣傳。但有一點已經很清楚，這一次英偉達不是來試水溫的，它是帶着硬體、軟體、生態系、合作夥伴，甚至整個產業想象一起來的。真正的問題只剩下，當 AI 不再住在雲端，而是住進你的筆記型電腦裡，你準備好讓它參與你的工作了嗎？